李准基利用前世记忆，一步步将政界大佬逼上绝路。秘书找上明秀，邀约他加入赵议员麾下，希望能以此牵制西柚。赵议员再次问出了那个问题：国会议员和检察官是怎样的关系？明秀答是狗屎般的关系，互相利用、互相联合权力的关系。而这种关系的形成和赵议员脱不了关系。赵议员询问明秀是否要加入，哪怕要做他不愿意做的事，还有是否能牵制住西柚。明秀说可以，就算要抓住他也办得到，但有一个条件，就是要让全社长受到惩罚。赵议员清楚他这是为父报仇，因为全社长让他父亲平白担了污名，导致他父亲在精神病院度过了余生。他自己也一直生活在仇恨中，只有消除了怨恨，才能展望未来。而且能代替全社长的人有很多，但能牵制住西柚的人只有他一个。西柚知晓了来龙去脉，对于难以捉摸的明秀还是不由得不安。明秀让他先定下心来，尽快抓住金部长。他发现金部长的妻子有些问题，秘书向金部长传达他检察总长定下来的事，并让他做好准备。第一件翻身仗就是搜查天下集团的西亚。全厅长也猜到金部长不会轻易被拉下马，而他这个妨碍了金部长升职大计的人，下场也可想而知了。西柚说事情不会这样发展，他已经掌握了更难以逃脱的证据。这时黄议员正向记者们公布金部长参选检察总长涉嫌贿赂的证据。曾经轰动全国的金山市药品和人贩案，唯一脱身的相关人员实名举报了利用权势包庇的幕后主使就是金部长。东部地检检察官归利也公布了金部长妻子涉嫌非法恶意逃税，使用各种手段洗钱逃税。自然这些证据都是西柚收集提供的。赵议员也预感到不妙，察觉到对方的目标似乎并不是金部长。全程烧脑高能反转，热血检察官如何绝处逢生。上万将股份都转让给西亚了，西亚让秘书公布前让蒲某提前知晓他收购了 JQ 建设的股份。女秘书向赵议员汇报，金永日将天下集团的股份都担保了，而担保人上万将股份都对外担保了，收购者就是西亚。这时金部长再度前来求救，承诺只要5天时间就会抓住自己妻子和西亚。这女秘书收到紧急消息，打开电视新闻播报，韩美公开了自己是金部长私生女的事，自己母亲一直默默支持金部长考上检察官，但金部长却无抛弃了她，还勒令韩美隐瞒生父生活。这也是西柚的最后一张底牌，儿子犯法，妻子腐败，又跑出一个私生女。金部长意识到自己再难翻身，刚要跪下求饶，被赵议员大声喝止，随后吩咐女秘书让西柚立即逮捕金部长。西柚当众逮捕了金部长。审讯室内，西柚见金部长一言不发，将监控关掉，拿出了全厅长的录音。当时他发现了金部长妻子洗钱，但被金部长以权力掩盖。西柚询问他是否要供出幕后的人，金部长也明白西柚是收到指示才来逮捕自己。西柚说韩美是自己的好友，做出这个决定他也很痛苦，希望金部长能理解他。随后西柚打开监控，询问金部长是否认罪，金部长承认了罪行。西柚召开记者发布会，公布了金部长的罪行。对于西柚的能力，赵议员也有些担忧，让女秘书好好调查，才好留有后手。赵议员开始苦恼检察总的任选。秘书说全厅长从未被权力眷顾，应该是个一旦臣服就不会背叛的人。西柚对韩美有些愧疚，也清楚这件事后他的处境会更艰难。赵议员让蒲某立即收购 JQ 建设，随后约见了全厅长，有意让他接替金部长的位置，但有一个条件，要让黄议员从政界消失，并把江振放在身边。西柚也从黄议员口中得知，全厅长的名字最近频繁出现在国会上，联想到最近时时外出的全厅长，西柚猜到了这其中的内幕。全员黑化，不老男神李准基再度陷入绝境。全厅长拒绝了逮捕黄议员的条件，有罪的话，就算是自己子女也会送进监狱，但不能平白让无罪的人受罚，拒绝了当做狗的未来。赵议员威胁他，就这样出去的话，下场就不只是归乡那么简单了，坚守信念的人就会失去一切。赵议员急需自己的人，不想要那种满脑子歪心思的人，而是像全厅长这样稳重的人。全厅长说，除非给他独立的调查权和人事权，否则不会考虑。全厅长找到了西柚，说出了自己拒绝了赵议员的事。面对权力的欲望，他还是坚守了正义。赵议员不知是否能相信西柚，让女秘书准备好给西柚的狗链。一家人聚在一起，其乐融融。西柚承诺事件结束后，就一家人来一场家族旅行。一位女客人说不认识回酒店的路了，请求西柚帮助。而这位女子就是赵议员派去的。西雅找到西柚 ，JQ 建设即将挂出，但参加收购的公司就只有一个，必然是因为赵议员警告了其他人的结果。而这空壳公司的背后就是蒲某。西柚准备搜查半岛银行解决蒲某，但全厅长认为时机未到，金部长刚下台，尹中基才当上总长。西柚设计偶遇了金融监督院院长金永敏，指出半岛银行非法贷款的事，威胁他做一件事，就是下达了调整资金和所有者权益比率的命令。这样一来，蒲某能取出的钱就不够了，收购计划也会泡汤。
这时，西柚接到黄议员的电话，得知全厅长被任命为中央地检检察长。全厅长新官上任，气场也截然不同，不怒自威。